立法會政府帳目委員會決定就審計報告批評負責籌辦2009年東亞運的東亞運公司一系列的糊塗帳舉行公開聆訊。民政事務局局長曾德成歡迎立法會的決定。我們會尊重，因為我們尊重立法會帳目委員會的程序，就會在帳目委員會的公開聆訊的時候會作出詳細的交代。而以個人名義捐出600萬給東亞運公司的立法會議員林大輝就要求政府盡快澄清盈餘的用途。我相信政府一定要分清楚條數，究竟是這個盈餘是來自政府的撥款還是來自民間的捐獻。我們作為一個捐贈者，當時我們捐這個錢就希望通過這個捐贈是幫到東亞運成功地辦這個東亞運動會，即是幫助了體育的推廣和幫到運動員的發展。假使現在計算條數真的有盈餘，而這個盈餘又是來自民間的捐獻的，作為我們的捐獻者，當然希望這筆錢不可以撥回去庫房。審計報告批評東亞運公司在舉辦2009年東亞運動會的時候開支較預算高，又擅自將一半的盈餘大約1000萬捐贈給支持運動員的計劃和基金，而沒有將餘款歸還政府。香港分頻電視記者王嘉莉報導。